我们两个把钱一分，你可以换一个城市生活，用80万买一辆宝马，你开着宝马住着别墅，你说你可以继续消灭多少大款呢？说实话，如果有150万进账的话，我可以省去3年的时间。你这样想就对了。你需要多少启动资金？3万块钱。我的预算需要一台手提电脑，来向对方发出各种信息。这个我有，我的手提电脑你可以先用。好，那么就2万块。你用来干什么？我需要开销。比方说，我要有手机，我要跟踪陈世勋，时刻观察他的动态。我要在陈世勋西义集团对面大楼租房子，时刻注意着他。但是，陈世勋不会怀疑我吧？打死他，他都不会想到是我。要知道，我们永远在暗处。要是成功了，你不会甩掉我吧？这就要看你的表现了。我们现在合作，这样，我先拿出15000块钱作为启动资金。表现不错。哦，对不起，上次那件事情是我错怪了你，现在我向你道歉。我们朝前看。那么，我们现在合作了。说不定有一天我发财了，成为大款了，我还要请你来消灭我呢。你晚上，你别做梦了。瞧不起我？我们要发财了，美女。你干什么？你可不要把我当成小姐。到底是民女，和那些无名鼠辈确实不一样。拜拜，好好想想，把启动资金给我准备好。西义集团的新星啊，希望今后你们在工作上面多多支持他们啊。今年我就准备退下来了，让他们年轻人掌舵。安迪啊，啊，你是不是正式向我们推出你未来接班人啊？我的理解，他想推出自己未来的女婿。哎呀，这点你就要问助力和天成了啊。天成，这么重要的场合就不要开手机了吗？我接个电话。喂，您是陈世勋吗？你是谁？我是你的朋友，陈总。你打错了吧？这儿没有叫陈世勋。说的这个事儿啊，其实昨天我就知道了。你这样，
明天见面再谈吧。哎，啊，快点啊。好吧，那就这么说定了。你先别挂电话，有事情要和你商量，我们还不至于坏你的好事情。你到底是谁？你怎么知道我的电话？今天是先给你打个招呼，详细情况去看一下你的电子邮件，我们会和你联系的。哎，你。去上网，看看伊拉克怎么样。现在世界上每一个重大的事件都有可能引起全球经济的震荡，不了解时事怎么做生意啊？有什么重大新闻啊？机器刚打开。你怎么又出这么多汗呀？天热吧？不热呀。你是不是生病了呀？我是心病。来，为了呀，今天爸爸对外宣布我们的事情，干杯。你是怎么想的呀？说话呀！将浪漫进行到底吧。你是不是准备给我写信了？是啊，我马上就要给你写信啊。那我在旁边看着你写。坐在这看着我写啊？对啊。我不习惯。这有什么不习惯的？我又不打扰你。哎呀，等我写完了，我马上给你看啊。好了好了啊，你等会儿，来，等我啊，我马上就来。好了好了，等我。
清楚，我就见他一上车就开跑了。是吗？你不认识他？哦，我在东海不认识什么人。不会吧？你会不会是小偷集团派到我们家来探虚实的啊？啊，你看，我这有身份证。身份证？身份证算什么？现在可以造100个呢。为了实现西翼集团的发展目标，我们已经确立了两个大的项目，一个是生物基因工程，另外一个就是 IT 产业。特别是后者，到现在为止已经开始产生了效益。西翼网站的建立扩大了我们企业的知名度，也为我们建立了一个和消费者交流的窗口。这标志着在物质和精神两方面我们都取得了很大的成功。还有IT 系列商务软件的初创将构成我们西翼集团另一个。对不起。不好意思。我刚才说。下面我重申一下西翼集团董事会议的纪律。以后无论是谁只要参加董事会议，一律不许带手机。谁要是违反了这个纪律，将被谢绝参加董事会。这么重要的会议你怎么能开手机呢？我觉得你今天注意力一点都不集中。你知道吗？我们公司从一个手工作坊做到今天这么大的企业，最重要的不是运作的资本，而是铁的纪律。手机了，你是不是有什么事情瞒住我？绝对没有。天成，我觉得我们之间最重要的是真诚，彼此信任。你有什么事情可以告诉我呀？转高总办公室。喂。喂。请问哪位？知道刚才是哪儿打的电话吗？你好高总，好像是副总裁龚助力。哦，你知道他有什么事吗？不知道，要不要我给您转过去？不用了，我还是等他打过来吧。再见。再见。
的给我说话。我在开会。你还在骗我？我劝你学乖一点，好好的跟我们配合。你到底想干什么？你是谁？信息已经收到了吧？有意思吗？你想骗取亿万富翁女儿的信任，晋升于上流社会，你是要付出代价的。我告诉你，我不认识陈世勋，我是王天成。你以为你编造个什么寻人启事，我就害怕你了？你想不认账？你不要再装硬派了。实际上，你的内心已经非常脆弱了。你想干什么就干什么吧。我告诉你，我就在你的身边，随时都在注意着你。我有的是办法，叫你承认你就是陈世勋。你等着瞧吧。总监，刚才打进我办公室那个电话是内线还是外线？室外。啊，我知道了。难道他不承认自己是陈世勋？我有办法叫他承认。你等着瞧吧。漆，漆黑的漆，还有油漆的漆，都是这个字儿。啊。哟，小赵来了，你来了，赵请坐。哎，坐坐。写作业呢，丹丹。啊。我听说丹丹奶奶的腰不好，我买了个按摩器。哎，大妈，你先试试。哎呀，赵同志啊，你总是这么帮我们，你看这次又让您破费了。没什么。小赵。以后你再这样，我们家可不欢迎你来了。嗨，你学打字呢？啊，我想多学点儿。我去给你倒水。哎哎。Thank you.
这么晚了还到公司？王总在公司吗？王总刚刚离开。他一直都在吗？好像在，一直在办公室忙着。那好，我走了。干什么呢？黑灯瞎火的。我刚才回来看见你不在家，我特意出来等你。你去哪儿了？等我？我找了你整整一个晚上，我还特意去了公司。我在办公室啊。我想找个安静的地方一个人待着，看点东西，尽快的提高自己，能够全面的了解公司的现状。那你为什么不开手机啊？我把手机给砸了。砸了？是不是因为今天下午会议室那件事啊？我恨自己，我怎么能够在那么重要的场合忘了关手机？这不是我王天成的作为。
没想到你还是个事业狂呢。你不喜欢？你说呢？你知不知道我特别害怕，我一直在想，要是有一天你不回来了，我该怎么办呢？你放心，我王天成，我王天成这辈子永远不会离开你。你要是骗了我怎么办？在我的爱情词典里，永远不会有欺骗公主丽这个词儿。我也希望在你的爱情词典里，永远不会有怀疑我王天成这句话，好吗？这还差不多。明天我就给你买个新的手机。赶紧脱了衣服去洗澡吧。等我。嗯。哎，你怎么穿着外衣就进来洗澡了？来，帮你脱了。我自己来。哎呦，你衣服穿了这么久了，早该拿去干洗了。来，我帮你脱。哎呦，快点。爸爸，啊，天成在公司呢，我刚找他回来了，你放心吧。嗯，好，拜拜啊。哎，你怎么出来了？我想抽烟。哎呦，抽什么烟？赶紧，进去洗澡，快去呀！干什么呀？我想趁机抽支烟。你烟瘾就这么大呀？真没出息！来来来，拿一抽吧，赶紧洗澡，快进去吧，快点洗澡啊！Thank you.
王总，今天有几个集团重要会议要您参加。上午10点是集团高层领导会议，下午1点，是全国总公示打响并举行开幕式，需要您陪同。然后美国有一个财团也过来，也需要您陪同。哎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哦，这个是功夫总裁一大早派人送过来的。喂，哪位？助理。你喜欢吗？嗯。我没有想到你的心也这么细。今天下午有个特别重要的会议，你别忘了，千万不要迟到哦。嗯，我知道。啊，对了，开会的时候，新的手机可千万不要开了。我记着。拜拜。哎，我。您的茶。哎，小张，你知道咱们集团有个叫赵自强的人吗？知道啊，是销售公司的一个部门经理。他怎么样？您指的是？整体印象。好像心地挺善良的一个人，一直没结婚，听说有个女朋友是电视台的记者。那他有没有什么特别的爱好？比如说，他喜欢不喜欢上网啊？这个我倒没在意。他喜欢钱吗？王总，这年头谁不喜欢钱呀？我说的是他对钱的态度，比如他是不是很大方或者很吝啬？还行吧。怎么，集团要提拔他？不该问的就别问。啊，这样，你请他到我的办公室来一趟。好的。喂，是销售部的赵自强吗？啊，是我。王总想让你来一下。好，我马上就到啊。自强，忙什么呢？啊，我到王总那儿去一趟。哇，集团大红人找你，看来你要高升了。是啊，我也奇怪这事儿啊。哦，对，你先帮我把这个传真发了啊，等我回来啊。哎，快一点啊。你也是东海人啊？啊，不是，我是江苏南京人。这么说，咱们都是外地人。要是按照老东海人的说法，总裁和副总裁都是外地人。你还没有成家？还没呢。王总和高总都没成家呢，我们这些你的手下急什么呢？女朋友总该有了吧？啊，女朋友有了，电视台的记者，就是上次被你拒绝采访的那个。哎呀，那个女孩子不错的。王总，你找我来。我查过你的出勤记录，前一阵子你到西南做过一次市场调研，能告诉我调研的结果吗？我还知道你回来之后，公安局就找过你。这到底是因为什么呀？